怎样申请纽约市政府所提供的低收入经适房呢？中低收入者可以申请这种经济适用房。租金的多少是取决于您的家庭收入。大部分的建筑租金中已经包含了电费还有煤气费。你不需要是美国公民才能申请，但是与你同住的人必须是美国公民或者有合法的移民身份。残障人士也可以获得无障碍的住房，他们同时拥有老人还有社区中心供居民使用。怎么样确定自己是否符合资格呢？首先你必须满足以下这几个问题，然后就要看你的家庭收入不能超过他们所提供的一个范围。需要提供什么证明文件呢？申请这种经适房呢，是不需要提交任何文件的。如果你前去面谈呢，就需要带以下的这些原始文件，比如说你的结婚证啊，或者与你同住的家庭成员的出生证明啊，还有你们的社安卡等等等等。怎么样申请呢？可以通过线上申请，或者通过邮件申请。